Don't look. Don't look. 乔登皮尔是近十年来十分少见，也是我发现的第二位个人前三部电影都有杰出表现的导演，另外一位是拍出《女巫》《灯塔》跟《北方人》的导演罗伯·艾格斯。我还在等你，艾瑞·埃斯特。相较于其他两人，作品比较偏向商业的乔登·皮尔，这次带给我们的可能不是他最棒的电影，但是绝对不是一部普通常见的外星人入侵电影。这支影片不会爆雷，所以不用担心。我是 West Walker， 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部电影实在是有点困难不去爆雷，不过我还是会尽力只把我的感受提出来，只会提到已经出现在预告中的资讯，因为这是一部需要你亲自去电影院体验的作品。从预告中我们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出来，这部电影出现了一个很巨大的飞碟。过去我们已经看过好几部关于外星人入侵的电影，担任编导的乔登皮尔也在那些经典电影中找寻灵感，放入这部原创的作品中。但令人意外的是，电影的一开场竟然出现的是令人摸不着头绪的画面，这个部分稍后会再提到。电影如同大白鲨，不到最后不让你看到真面目的手法认真铺陈。这个手法在2016年的哥吉拉也有使用过。在布之中，以一对经营有财务危机的马场的兄妹担任主角，哥哥沉稳寡言，妹妹则是外放许多。为了解决财务危机，他们兄妹俩在怀疑天上出现飞碟之后，突发奇想打算拍下飞碟的照片，靠着它爆红一夜致富。电影花了很多时间在建立他们之间的情感，这两人互动的火花也的确能让观众相信他们真的是亲兄妹。这也让最后高潮戏的时候，他们光一个眼神就足以让观众们流下泪来。除了这两位主角之外，另外三位主要配角们也十分抢眼。史蒂芬·元饰演的游乐园老板算是有最多背景故事的，过去经常饰演反派的麦克·温考特在电影中饰演知名摄影师，他的声音还曾经陪伴了我数十个小时。Raise life from the earth。 他完全演出了艺术家为了追求最完美作品的那股疯狂。不过我觉得最意外最惊喜的是这个新生代小鲜肉帅哥布莱登·皮雷亚，在电影中有才华又有幽默，展现了十足的荧幕魅力，不难想象他未来将会有非常好的发展。电影的故事表面上是一群人为了赚钱冒着生命危险想要捕捉这个隐藏在云朵中的巨大飞碟，但隐藏在这个故事底下还有更深层的意义，甚至跟一开始让观众们摸不着头绪的片头呼应。在这边我就不会爆雷，但稍微可惜的是，这个片头延伸出来的故事除了跟主题呼应，却并没有很完整的结合电影的剧情，总是感觉少了些什么。虽然电影的前半段铺陈较长，但是各个角色们之间的互动也不会让观众们感到无聊，反而还会想跟着他们一起想要知道天上的飞碟到底要干嘛，什么时候才会正面对决，而当真的发生之后还会带给我们更大更震撼的惊喜转折。整体来说，乔登皮尔的第三部原创长片电影布结合了幽默、恐怖跟惊悚，剧本上也许没有前两部扎实，惊悚成分也远远大于恐怖元素，但是深刻的兄妹情再加上有如史蒂芬·斯皮伯电影的视觉震撼奇观，光是飞碟在云朵之中穿梭的戏码就十分具有特色。第三幕片尾高潮戏也会让你看得目瞪口呆，绝对足以让这部电影在影史上留名。哦，对了，除了在视觉上满满的震撼之外，作曲也是一大亮点。最喜欢的一首是《A Hero Falls》。最后我给布 4.5 颗星。这个月到目前为止看的电影都还不错呢，看到这些创作者们真的把对电影的热爱呈现在观众眼前，实在是非常感动呢。影片前面有提到电影的卖点之一就是震撼的视觉奇观，所以就不用我再提醒了吧，先去看 IMAX 的版本再去选择其他的吧，因为其他像是 4DX 或是泰坦影厅可能有比较逼真的音效，但是这样的话就只是在听到100%的绝佳音效跟100%的普通音效之间做选择，但是如果你不选择 IMAX 版本的话，你看到的就真的是少了26%的不完整画面哦。我查了一下，这部好像没有 4DX 版本，反正就是推荐 IMAX 啦。谢谢各位的收看，喜欢我的影片的话请按赞，热爱我的影片的话请按订阅，这样我们下次才能再度见面，拜拜。